净赚半两。先去扯几尺花布给仨丫头做衣裳，再割2斤五花肉包饺子。猪跑了！我的豆腐！等着！让开，让开，都让开！跑！让你跑！来个人，递根绳子。看那边。笑什么笑？没见过人抓猪啊！沈三娘，绳子，您好歹帮我把猪挑到摊子上，我这身子骨实在弄不动。行吧，你坐那里面。散了，朝廷侵犯，闲杂人等不许靠近。侵犯？犯了啥事儿？前任镇北将军萧衍触犯朝廷律法，被发卖为奴，5两银子，你买得起吗？5两，一个大活人才卖5两，还不如我这一头猪值钱呢。怎么，你买？买不起，买不起，我拢共就4两半银子，差着5两呢。可不是我不买，是钱不够。这妇人倒是好力气。沈三娘，你是不是傻？5两银子呢？家里3个丫头等着吃饭，过年衣裳还没扯，你脑子被猪拱了？可那人是萧衍啊，当年要不是他替阵亡将士讨抚恤银子，你早就饿死在街头了。贼老天！这银葫芦是我压在箱底的最后一点体积，本来打算留给大闺女当嫁妆，正好半两重。当年他讨回来的15两抚恤银子，让我活了命养了家。如今还他5两，是我赚了。5两银子，1分不少。这人我买了。卖身契给你，这人你领走。哎，我说你买个大男人回去，到底打算让他干什么？干什么？我守寡6年了，想生个儿子传宗接代，不行吗？听见没？他说要生儿子。跟谁生？龙生龙，凤生凤。将军的儿子将来还是将军。这位大哥说的对，5两银子买个将军儿子，这买卖划算死了。怎么，还得我请你下来？他动不了，在牢里被关了这么久，身上又有伤，手脚都是软的。残废？你刚才怎么不说？5两银子买个残废，我可不干。不是残废，就是虚的，养养就好了，筋骨没事儿，不影响你生儿子。便宜没好货，我今儿算是领教了。你这分量还不如我半扇猪值钱，就这体格还想生儿子，我看够呛。怕是得先当个爹供起来养着。您看这人瘦成这样，回去肯定得花不少药钱，您就行好，退我几个钱。行了，兄弟，一人凑几个，就当是个随他份子钱吧。多谢各位官爷，等我明年生了儿子，一定给各位官爷送红鸡蛋。走了，回家。这辈子都没做过装猪的狂子，从前的日子，锦衣玉食，千军万马，像上辈子的事了。你要带我去哪儿？你是谁？回家，我是你东家，你可是我花了5两银子买的，从今往后你得听我的。为什么卖我？6年前，你替西北战死的将士讨抚恤银子，还记得不？我那个短命男人叫刘大陆，是第一批去的，去了不到半年就死在了凉州城外，我连尸骨都没见到，就等来了一件带血的破棉袄。后来你上任了，照着花名册一个一个核实，硬是从军需官手里把克扣的抚恤银子都追了回来，我拿到了12两银子。那是我分内之事。分内？你知道有多少阵亡将士的家属在你之前连一个铜板的抚恤都没见到过？那12两银子让我养了3个闺女，让我有了今天这个家，所以今天这5两银子是我还你的，你不欠我什么。不过咱家丑话说前头，我家里3个闺女都是我的命根子，你要是敢对他们有什么歪心思，我就把你剁了喂猪。听见了。哼，听见就好。对了，你今年多大？25。25就当了将军？我男人要是不死，今年都28了，连个百夫长都没混上。你这升的也太快了，是不是走后门了？反正你现在也不是什么将军了，你现在是我花5两银子买的男人，
5两银子呢，够买2头半大猪了。能不能别把我跟猪比？那你想跟什么比？鸡、鸭子，在我这儿，猪可比人金贵。哟，三娘回来了。猪卖，咦，你这筐里装的什么？三娘，筐里怎么有个男人？今儿猪卖的好，顺便买了个人。谁买的？我买的，5两银子呢。买来干什么？买来当相公呗。5两买个这么俊的相公，这什么运气？半死不活的，买回来不知得花多少要钱呢！卖猪婆买相公，卖猪婆买相公。去，小兔崽子们，再喊我把你们全塞筐里挑走卖了！娘，这是娘，这是谁啊？你们娘给你们买了个爹。娘，您不是说去卖猪的吗？喊爹！爹，听见没有？我闺女喊你呢。娘，您把卖猪的钱都花了，还搭了个银葫芦。它值5两银子，5两银子能买多少东西？他知道吗？能买2头猪，能扯20尺布，能买100个肉包子。他值100个肉包子吗？先进屋，进屋娘跟你们说清楚。你拿不动，放着我来。您先说说这人是谁？行，娘跟你们说，6年前你们爹死在凉州城外，后来是这个人把被克扣的抚恤银子追了回来，我拿到了12两银子。今天我在集市上撞见他落难，就凑了5两银子买下来了。娘不是乱花钱，是还恩。当年没有他，咱们娘4个早就饿死了。那我的新衣裳呢？你先穿去年的，等娘赚了钱。去年的短了1截，袖子都到胳膊肘了。您去年也是这么说的，前年也是这么说的，大前年还这么说的啊！我长了，我就是长了。娘每次都这样，每次答应的好好的，到头来比我的新衣裳更要紧。娘，让他哭一会儿吧，他不是不懂事，就是盼了1年盼了个空，心里难受，哭完就好了。你是真的吗？是真的。那你为什么不动？动不了。生病了吗？那我给你吹吹。娘说我生病的时候吹吹就好了。好啦，明天就好啦。行了，小大夫，你爹明天好不了，得养一阵子呢。先让你爹歇着，你跟姐姐去灶房把粥热一热。坐稳了。这人以后真的住在不会滑下去吧？差点忘了，老赵婆子的席面，你坐着别动，我去就来。像是在冰天雪地里冻了太久的人，忽然被人塞了一个暖炉。什么东西？当初咱们在孙家帮工的时候，他见了我跟见了财神爷似的。现在看咱们不在栓家干了，就翻脸不认人。我赊个席面都跟我甩脸子，怕我赖他份子钱？我是那种人吗？您还真欠着胡大夫3两银子的要钱没还。老胡又不是外人，欠他的不叫欠，叫周转。这老赵婆子是外人，能一样吗？爹，别喊了。家里没什么好的，你将就吃。这鸡蛋是给你的，他们仨没有。你现在是病号，等你养好了，鸡蛋就没了。爹，你以前真的是将军吗？将军是不是骑大马？那你的大马呢？没了。去哪儿了？秋离，别缠着人家，让人家歇着。他不是人家，他是爹。我今晚带秋离去西屋挤一挤，让他睡正屋。娘为什么不跟爹睡一个屋？巷尾的小翠说，爹娘都是睡一个屋的。小翠说的，还有狗蛋，还有……哎呀，行了啦，睡一个屋就睡一个屋，有什么大不了的？带你妹妹去洗脸。这条狗叫来福，平时跟我睡的。你跟来福睡一边，我睡另一边。咱俩中间隔条狗，清清白白，谁都别多想。他的，我爹的，比那身破布强。明天换上，今晚先盖被子。没睡，睡不着，在想钱的事儿。本来盘算的好好的，现在全乱了。我这个人最烦欠人情，可眼下怕是连都过不去了。不会有人来替我赎身的，你不必怀着那种指望。我被除族的时候，族谱上的名字已经被划掉了。哼，谁指望你了？我买你是还恩，不是投资，你自己别多想。你家里就真的没人管你了？你爹你娘呢？我嫡母是京城大户人家的小姐，
我生母是他身边的丫鬟，生下我就过世了。我是庶出，我被罢职下狱的时候，父亲第一时间请旨将我从族谱中除名。这是什么家人？你出时他们撇得干干净净，那你风光的时候呢？都喂狗了？不算什么，高门大户都这样。提了就恶心。那些有钱人表面上一团和气，背地里全是算计。孙府那几位少爷老爷没几个好东西，花骨朵一样的丫头进去了，没几个能囫囵着出来。我那3个闺女是我的命根子，谁敢动他们一个手指头，我跟他拼命。所以我让他们回来了，哪怕挣的少点，日子苦点，也比在那儿被人当玩意儿强。我这个人没读过书，不懂什么大道理，我就知道都滴自己的汗，吃自己的饭，别看人脸色过日子。对了，你现在动不了，脑子还能用吧？应该可以。那你闲着也是闲着，每天教他们仨认几个字儿呗，一天5个字，1个月就是150字，1年下来可以。真的？那说好了，一天5个字，不白教，管饭。没有被当成孩子爱过，风光时是家族的荣耀，落难时是家族的污点。没有人告诉我可以犯错，我可以普通，我可以被人欺负了以后有人替我骂一句。可是今天有了，虽然这个替我骂的人是个200斤的杀猪婆，说话粗野的能让人耳膜破口，但感觉也不坏。沈三娘，你给我出来！当初说好了你不再嫁，你们家老大招我家石头上门，现在你弄个野男人回来，算怎么回事？你今天不给我个说法，我就去衙门告你骗婚。孙嫂子，您听我说，都是误会。娘，别闹了，回家。你不守妇道的寡妇，还想攀扯我儿子？做梦！今天不退也得退。大姐，新衣裳，我的新衣裳，爹疼不疼？爹疼不疼？胡爷爷来啦！胡爷爷带了鱼。慢点，慢点，小祖宗你慢点，我这鱼还没到家呢就被你盯上了。你是属猫的吗？我属猪。属猪你吃什么鱼？猪也吃鱼。猪不吃鱼，猪吃泔水。你骗人，猪吃的可多了。老胡，来就来呗，带什么东西？呸！你还欠我3两银子的药钱没还呢。这条鱼是前街陈元豹家给的枕巾，我还没拎回家就被你家小丫头截了胡。好你个沈三娘，大的赊账，小的打劫，你们家是开黑店的？欠着又不是不还，瞧你那小气劲儿！我帮你收拾，省得回去嫂子还得动手。你进去看看，炕几天能自己坐起来了，但走路还是没力气。你看看用不用开个方子？这就是你花了5两银子买的那个钱将军，模样倒是人模狗样的。沈三娘，你这买卖不亏啊，5两银子买这么张脸，挂墙上当画看也值了。你少废话，看你的病。没黄，肝没事儿，耳垂也没皱，肾也还行，好着呢，什么事都没有，都好好的。就是之前被人下了软筋散，药性还没散完，停个10天半夜自己就好了，连药都不用开。真不用开药？你怎么这么多废话？开药你有钱抓吗？会有的。有钱先还我的，3两银子，利滚利快4两了。你什么时候算利息了？从现在开始算。当年我婆娘没了，托人跟你求亲，你说什么都不肯。要是跟了我，至于穷成这样？天天有鱼有肉，还用得着花5两银子买个病秧子？你再胡说八道，我回头告诉嫂子，看她今晚让不让你进门。你去说，我怕她。你不怕她，你跑什么？我哪儿跑了？我这是出诊，还有个病人在家等着呢。哪个病人？大过年的，谁家请大夫？我家灶台塌了，我回去修灶台行不行？灶台塌了，亏你想得出来。那个谁，削什么来着？好好养着啊，早点站起来。沈三娘花了5两银子呢，别让她亏本。这点钱，别说春桃的新衣裳了，连过年包肉饺子都够呛。娘，要不我去巷口摆个摊子卖粥，码头扛活的那些人天不亮就得出门，路过正好喝一碗，1碗粥2文钱，一锅能卖30-40碗，抛去米本钱还能剩40-50文。行，明天早上就摆，我熬粥你卖。我也帮忙，我会收钱。我也去，我不要工钱，就当给家里抵债。问你个事儿，你以前当将军的时候，手下那么多人，有没有人欠你人情，现在能还的那种？没有，我得罪的人比交好的人多。
否则也不至于落到这个地步。唉，你这人缘也太差了。我要是混到你这个位置，怎么也得交几个过命的朋友。你不是也被人告了？你听谁说的？白天李正来的时候，我听见了。之前带3个丫头进去当差，不少人眼红。后来我病了，他们偷着乐。现在看我弄个男人回来，更觉得我该倒霉了。这种事儿我见多了，穷地方就这样，谁都怕身边的人比自己过得好。你过得好了，他们恨；你过得惨了，他们笑。可等你真快饿死了，给你端碗粥的也是他们。人心这玩意儿复杂着呢，比20多年的圣贤书都通透。你又去交人头税500文，交了年就还能过，交不了睡觉睡觉，明天的事儿明天再说。得罪的人比交好的人多，所以才落到这个地步。可是，好像也有人说过，在这里不用怕。后日咱们房里杀牛，按人头分肉，不过前提是你得把贴钱的人头税补齐，否则分肉没你的份儿。一头牛才多少肉？为了几两肉交500文的税。大人说话，小孩别插嘴。后日杀牛，我早点去帮忙。税的事儿您放心，回去睡觉。钱的事儿用不着你操心，我自有办法。娘，我攒了36个钱。娘，我有6个钱。我出58个。胡说！我明明看见你还有一块碎银子在里头，那是空的，你看错了。我没看错，比铜板大，白花花的。张三丫，你给我闭嘴！行了行了，都别闹了，你们小孩的钱自己收好，妈有办法。赶紧睡觉，别浪费灯油。都是好闺女，这是欠胡神医的药钱，这是孙货郎欠我的20文草鞋钱，这是……没你的事儿，你就负责好好养着，钱的事儿我来想办法。我既把你弄回来了，就能养活你。精神点儿，又不是去讨饭。娘，您到底去哪儿？去找个熟人。哪个熟人？你不认识。行了，看好妹妹，灶上有粥。葛大爷，三娘，你怎么来了？快进来坐，外头冷。不做了不做了，我说2句话就走。葛大爷，我想找一下顺子，您能不能帮我去喊一声？顺子？你找顺子做什么？借点钱，家里实在揭不开锅了。你怎么不去找？算了，你等着，我去帮你喊。这些钱不多，你拿着，不许推。去年冬天我犯了心口疼的老毛病，倒在这门房里动弹不得。是你大半夜背着我跑了2条街去找大夫，我这条命是你捡回来的。那我不跟您客气了，等我缓过这一阵儿，一定还您。找我什么事儿？借我半两银子。不借。你自己惹了多少麻烦，你心里没数吗？大过年的，急用，过完年赚了钱就还你。你上次也是这么说的，上次也是。那不是还没到上次说的还钱日子吗？你现在知道来找我了。当初我说什么来着？别回柳叶巷，就在孙府好好待着，你不听。现在好了吧？顺子，我知道你是为我好，可孙府不是长久之地，那几位少爷什么德行你比我清楚。我那3个丫头一天天大了，我不能把她们放在这种地方。等等，我找个豆子称一下，回头好还你。下次一定。娘，您借到钱了？跟谁借的？又给人赔笑脸了吧？肉挂到灶房去，留着颗除夕包饺子，不许偷吃，来福也不行。哼！沈三娘，你从孙家走了，还缠着我儿子不放，你要不要脸？
郑婶子，您误会了，我只是跟顺子借了点银子。借钱？你一个寡妇跟我儿子借钱，你安的什么心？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么德行？一个杀猪的寡妇还想攀扯我儿子？我娘连你们家五公子都看不上，还能看上你家顺子？不稀罕五公子？五公子是谁？那是文曲星下凡，20岁中举。你们这种贱命，给五公子提鞋都不配。呸！文曲星下凡又怎样？我娘不稀罕。春桃，够了，带妹妹进去。大人说话，小孩别掺和。我跟你说，沈三娘，我儿子将来是要娶正经人家闺女的。你一个带着3个拖油瓶的寡妇，趁早死了这条……你谁呀？他相公，你有意见？娘，我跟您说多少遍了，我就是借钱给他，没别的事儿。你不要命了？胡神医说了，你得养着，你还自己下地，你还站那么久，你不是让我有点用，帮你撵个人，算不算有用？有用有用，最有用的就是你，行了吧？下次别逞能了，5两银子呢，别给我糟蹋了。娘，您把他送走，自他来了，银子没了，大姐的亲事黄了，我的新衣裳也没了。你小声点，人家都听见了。从前再去跟人赔笑脸，这日子没法过了。您就是去借个钱，被他编排成什么样了？这口气我咽不下去。咽不下去你也吐出来了，还能怎么着？别人说什么，嘴长在人家身上，谁背后不说人，谁背后不被人说。你娘要是连这几句闲话都受不住，早800年就气死了。还有他提孙家五公子，你跟着起什么哄？五公子本来就对您挺好的，人家是文曲星下凡，咱高攀不起。行了，有耍嘴温的功夫，帮你姐干活去。没事儿，刮了一阵风，过去了。今儿晚上吃头的，多放一把米，天大地大，吃饭最大。不就1两多银子吗？那我赚钱回来砸人。年关到了，街上的铺子都关了门，酒楼也不开张，寻常打零工是没地方去了。不过我有个主意，状元楼住的全是外地进京赶考的举子，那些举人老爷们不缺银子，缺的是舒坦。我打算明儿去转转，看能不能讹几桌年夜饭的活。我也去，过年说吉祥话我最拿手了，到时候多说几句，说不定举人打爷一开兴还有赏钱。好好吃着饭，你捂你妹妹的嘴干嘛？又憋什么坏水？哼，养兵用不了这么多。爹给我了。不知道是不是错觉，这2天恢复的快了些。也许那个不靠谱的大夫断的还真准。自己能洗不？行了，睡吧。你干嘛？要解手？等着我给你拿。不是，我想试试下地。老胡说了，你还得养。他说的是1旬半月，已经过了3、4天了。我跟你说什么来着？偏不信。人有3急，你要什么强？谁还没个生病的时候？我病重那阵子都是夏荷春桃伺候的。你要是觉得不自在，我先出去，完事儿了喊我。去，把隔壁铁柱哥喊过来，小点声，别让他娘听见。你只说我找他，他就知道了。二姐，这么早你又要干嘛？快去！喂，昨天的事儿你看见了吧？我娘为了你去借钱，被人追上门骂。你有良心的话，应该也不想这种事再发生，对不对？你想做什么？不需要你做任何事，你就躺在那儿就行，闭着眼睛一动不动。动一下呢？那就是诈尸了，不许动。帮我把他弄上车。想想你上次掉地上的那根糖葫芦，一箱3、40斤。上次王麻子逞能，搬了2箱就闪了腰，躺了半个月。可不是，这妇人怕是不知道轻重。就这，还没我办善诛沉。你们别挡路，我来扛，你们负责在车上码整齐就行。那车最里头那辆车，把那边的箱子往左挪一挪，还能再摞一层。这绳扣谁打的？松成这样，跑不出2里地就得散架。拿过来，我重新捆。这装完了，魏爷，您点点数，看有没有少。不少。这1两银子是给你的。我魏老三走南闯北这么多年，没见过你这号人物。1两，杀一头猪才挣40文，这一下午顶杀多少头猪？
魏爷，以后还有这种活您尽管找我，我住柳叶巷，一问沈三娘都知道。好说好说。这位大嫂，请留步。干嘛？也没什么事，就是我家公子方才在楼上瞧见大嫂搬货，跟人打了个赌，赌你有没有200斤，赌多大？2两银子一桌的席面，200个钱。我告诉你们答案，你们赢了我抽1成，不贵。你也太会做生意了，我们公子打赌还没分胜负呢，你倒先抽上成了。爱赌不赌，反正我又不亏。公子说给你，就当是方才那场好戏的打赏。正好200斤，不多不少。来6根儿，6根儿，6根儿，我3个闺女，一人2根儿。年关了，不给孩子们买点糖？新到的窝丝糖，又甜又酥。太贵了，买不起。饴糖，给我称20温的。饴糖也是甜的，一样甜嘴儿。给我拿最好的。我公婆和我男人得用最好的。三娘，年年都你这么舍得，你自己呢？自己连件新衣裳都舍不得添。我不讲究那个，老板娘，你们这儿有纸笔不？最便宜的那种。有，笔最便宜的20文，纸1刀80文，就3张啊，省着点写。谁家这么阔气？娘，可以吃肉了。大姐说您不回来不能吃肉，哪儿来的肉？锅里有好多肉。哪儿来的？是不是有人来赎萧衍了？我就说嘛，他从前好歹是个将军，总得有几个念旧情的。娘，不是有人来赎，是春桃。这丫头胆子是真随了我。爹，二姐说明天还去，她说明天过年人更多。明天还去，很好。他明天还是死了算了。娘，您尝尝，他居然会闭气，就那么直挺挺的躺着，鼻子嘴都不出气儿，跟真死了似的。那几个官差在他脸上摸了半天，愣是没摸出气儿来，最后骂骂咧咧的走了。行，比你娘有本事。不过明天不许去了。为什么？因为明天你爹要是再死一回，你娘就得再随一份棺材钱，随不起了。不会有人来替我赎身的，你不必怀着那种指望。我被除族的时候，族谱上的名字已经被划掉了。我就是随口一说。对了，你看我给你买什么了？你是觉得今天我死的不够逼真，再撒点纸钱，气氛就更到位了？不是，这个不是给你的，这是给我那个死鬼男人的。人要过年，鬼也得过年。我那男人叫刘大柱，我6岁就给刘家当了童养媳。大柱从小读书就好，本来要走科举的路子，后来不知怎么忽然说要投笔从戎部。投笔从戎？对，就是这个，不去打兵，说不定现在都中状元了。人啊，都是命。给你买的，试试好不好用，最便宜的那种，你别嫌弃。等初8铺子开了门，我再给你买好的，当然钱算你欠我的。好。对了，没有墨，大柱以前用过一方破砚台，我去给你翻出来。你自己磨吧，我不会这玩意儿。萧衍，这是我的名字，这是我的字，子安。这个我认识，这个是酒，对不对？不是，那是子。不可能，我认识他，他就是个酒。大柱的字里就有这个字儿。你看，子是不冒头的，酒是冒头的。伸头是一刀，缩头也是一刀，他怎么缩个头就不是酒了？缩头乌龟就不是乌龟了？反正我就认得他是个酒。这又是什么？怪好看的。你的名字？我的名字？原来我的名字长这样。你以前没看过自己的名字？我上哪儿看去？我又不识字。小时候家里穷，能活着就不错了，哪有功夫认字？后来到了刘家，公公倒是说过要教我，可他身子骨一直不好，没来得及。后来大柱死在西北，我一个人扛着这个家，就更顾不上这些了。不过也没什么要紧的，我不认识字，照样杀猪赚钱养家，字又不能当饭吃。想试试吗？食指和拇指握住笔杆，中指垫在下面。太难了，算了，我就不是这块料。不过我3个闺女得学，一天认5个字，这是你答应我的。
教不好可是要扣伙食的。我什么时候答应过？刚才你拿了我的纸笔就是答应了。好，这张纸别扔，回头我裱起来。为什么？好歹是我这辈子写的第一个字。等我死了，让夏荷他们给我烧过去，也算是个有名字的人。好了好了，不早了，明天腊月29还得去给大柱他爹娘和大柱上坟。今年添了你这么个新人，也得跟地底下那几位念叨一声。睡吧。你说大柱乱他们在地下能收到我烧的纸钱吗？能。这5两银子是咱家最后一笔大钱了。不过你放心，我又挣回来了。今天搬茶叶挣了1两，春桃也能挣钱了。你可别小看他，他胆子比你大多了。往年都是3碗供饭了事，今年添了肉和蛋，地底下的几位应该能满意。娘，我跟着去吧。不用，今年我带秋梨去，你跟春桃看家。灶上有粥，记得给炕上那位盛1碗。娘，您怎么老带小妹不带我？因为你昨天把你爹拉出去死了1回，今天让你在家看着他，省得他再被你拉出去死第2回。娘，我们去哪儿？去看你爹。我爹不是在家吗？另一个爹，在城外的那个。今年家里添了人，得跟你那个爹念叨念叨。大柱，今年家里添了个人，你别多想，不是找了野男人对不起你。那人叫萧燕，以前是当将军的。当年你死在西北，连个浮血银子都没有，是他在军需处守3天3夜，我花炉那份银子讨回来的12两，算是还他的恩。咱家虽然穷，但不欠人情，这一点你是知道的。你在地下放心，我不会乱花钱。家里3个丫头都大了，一个比一个懂事儿。娘，这个爹能听见吗？能，你爹耳朵好使着呢，活着的时候隔着半条街都能听见我骂他。爹，家里新来的爹会写字，可厉害了。你在记账？对啊。这是什么？我告诉你，你可不能告诉别人。这是李正，他老来找我麻烦，我就给他记成歪脖子数。这呢？这是巷口杂货铺的孙货郎，我从前托他卖过草鞋，到现在还欠我20文没结。这3根毛是什么？王屠户，我赊过他3斤猪板油，不过这个已经还了，就是记好还没来得及刮掉。那只乌龟是谁？瞎画的，没什么。1根鸡毛代表1两银子，1串糖葫芦代表1串铜钱，箱子是今天搬茶叶种的那1两，6根鸡毛加几串糖炉，全部加底。那只乌龟5根鸡毛，5两银子，茶口还是新的。乌龟竟然是我，瘸腿乌龟，这个比喻我竟无话可说。你想不想也在上面留个记号？我？你也是这家的人了，虽然现在还欠着5两银子的赎身钱，但可以提前给你开个户。你就刻1个字儿，不多刻几个，人家记账都是刻一大堆，你就刻1个。够了，以后有什么账要记，你告诉我，我帮你刻。那说好了，第一个账，萧衍欠沈三娘5两赎身银子，年例按1文钱算。明天开始教3个丫头认字，1天5个，少教1个扣1文工钱。所以，我为什么是乌龟？你怎么猜出来的？其实也没什么，就是之前捡过一只瘸了腿的乌龟，天天趴在炕头不动弹，跟你刚来那几天一模一样，吃了睡，睡了吃，动都不太动一下的。我怎么没想见他，跟他拜把子认兄弟？那玩意儿捡回来当然炖了，秋梨玩了几天玩腻了，就下锅了。你别误会啊，乌龟可不是骂人的，千年王八万年龟，我那是祝你长寿。睡吧。对，赶紧睡，明天腊月30分肉，天不亮就得起来，你也得去。我也去。你当然得去。我得把你拉出去溜溜，人头税我是交了，可巷子里好些人还不知道家里添了你这口人。有什么好事？除了1年500文的人头税。人多力量大。行了，快睡，明天要是起不来，我就把你连被一起扛过去。夏荷，
把板车推过来。娘，好了没？您快点！完了，好的部位都让人挑走了。急什么？牛肉又不会飞。让！我男人腿脚不利索，带他出来透透气。大姐，你说娘是不是故意的？什么故意的？带爹出来炫耀呗！你瞧瞧周围那些婶子大娘的眼神，他们看爹的时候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娘，那牛好大，肉多人更多，不管男女老少，一人分6两肉。才6两，这么多人分一人6两，那还剩下大半头牛呢。剩下的归老周家自己留着，人家的牛能拿出来给全坊分，已经是仗义了。你们几个就在这儿陪着你们爹，别往前挤，小心被牛踢到。我去帮忙杀牛。你说娘能分到好肉吗？肯定能，我娘最厉害了。三娘，你也来杀牛？你杀过牛吗？没杀过牛，杀过猪，道理一样。猪和牛能一样？牛脖子比你腰还粗。他出了一辈子的力，别让他看见刀子。不得了了，咱们巷子出了个杀牛的女英雄。老王，不好意思，没收手，要不你来拆骨？就要这块儿。你们家凭什么叫5口人？我相公人头税交了，卖身契在我手里，吃的喝的都在我家灶上，不算我家人口，难道算你家人口？你们俩没过明路，没摆糖没摆酒，族谱上也没他的名字，凭什么分肉？再说了，你当初可是说好了不再嫁的。您让我们交税的时候怎么不说没过明路不算数？交钱的时候算人，分肉的时候就不算。把人头税退给我们，500文能买多少肉？您算过吗？这样吧，6两肉我不要了，这副骨子架子给我，抵了。那骨架上哪有6两肉？别犯傻，3两肉都剔不出来。既然大家都没意见，骨架就给三娘抵6两肉。谁要是不服气，自己拿6两肉来换骨架。对了，牛血，操刀杀牛的人分牛血，这是老规矩。多了我不要，2块就行。大姐，你看见没？赵婆子那张脸青得跟霜打过的茄子似的。她果然从不做亏本买卖。娘，您是不是被气傻了？傻春桃，你娘今天占了大便宜了，这副骨头架子比那6两肉值钱多了。骨头比肉值钱？娘，这上头连肉芯子都没有。是我故意剔干净的。要是上头还有肉，还轮得到咱们家？人家又不是傻子，你等着看，回头就知道了。我的银子摔坏没有？要钱可不便宜。摔在雪里，没事。你能不能先把我从雪里弄进屋，再去伺候你的牛骨头？别动，掉下来我不负责。磨刀铺席，画本子里，接下来就该有人躺上去了。去挑水。娘，您到底要拿这副骨架子们干什么呀？急什么？等会儿你就知道了。看看，这是什么？这是油，比肉金贵多了的油。他从一开始盯上的就不是那6两肉，是这副在别人眼里一文不值的骨头架子。故意把骨头剔得干干净净，故意让人以为他吃了亏，让回到家关起门来，从骨头缝里往外掏金子。这个女人，我想告诉你一件事。真的？走几步我看看。比那瘸腿的乌龟能强点儿。这人怎么还记仇？乌龟那页不是翻过去了吗？夏荷、春桃、秋梨，你们爹能站起来了。先别管那个爹了，娘，您快来看锅里。来了，锅里咋了？小半锅油，小半锅，咱们家1年也吃不上这么多油啊！这炒菜还不得把人香迷糊？烟花，放烟花了，过年了！大姐，你看那个最大。小眼，快出来！今年这烟花比往年都亮。